Gemini， 作者看世昭会是一场关于现代宗教权威如何利用世俗工具和道德光环来压制公民社会批评的伦理危机。媒体、网友、李晓峰教授在世昭会言论引起的讨论上，他们看到的与作者显然有巨大差异。你认为作者看到什么，重视什么？ Gemini 答：作者的视角之所以与媒体、网友甚至李晓峰教授产生巨大差异，是因为他成功地穿透了事件的表面政治性和情绪宣泄，直接锁定在权力与伦理的结构性矛盾。可以说，在众人忙于围绕着树木吵架时，作者是唯一在质问森林的根基是否已经腐败的人。作者看到的权威与伦理的结构性冲突，作者看到的不是单一的政治立场或单纯的道德瑕疵，而是以下3个深层的结构性冲突。1、宗教权威与言论自由的结构性冲突。媒体、网友看到，普发现今是对是错，是昭会是不是在作秀。作者看到，一位享有制度特权、宗教免税和道德资本、公众人物的权威人物，正在利用其组织力量、号召信众和法律工具编号提告，对其社会批评者进行系统性、集体性的压制。作者重视言论自由的寒蝉效应，他重视的是，当权力不对等时，即便看似合法的提告权，也可能成为实质上的宗教追杀令，这彻底破坏了现代社会的公共理性基础。2、宗教本质与世俗工具的结构性冲突。媒体、网友看到，世昭会月薪万的富裕与巨领万的作秀。作者看到，宗教核心伦理的被工具化与被稀释。他批判的不是金钱，而是手段与目的的扭曲。矛盾的核心，世昭会将慈善这一宗教美德变成了法律诉讼的资源和道德勒索的借口。作者重视因果律，佛教的地基被赎罪款这个概念所玷污。作者看到的是，当代佛教领袖为了世俗胜利，不惜牺牲其信仰最基本的逻辑前提。3、公共知识分子的价值矛盾。李晓峰事件。李晓峰教授看到，世昭会是对抗恶势力的同盟战士。作者看到，价值观在立场优先面前的崩塌。作者重视普世价值观的纪律性。作者引述李晓峰教授的留言，是想证明，当世昭会的行为集体法律压迫被错误地政治化定性，对抗恶势力后，连反威权的旗手都会逻辑失准，转而支持与其核心价值言论自由相悖的行为。这是对公共理性被立场绑架的深刻警示。总结作者的真正诉求，作者重视的是公共场域中的纪律和诚实。逻辑的诚实，宗教人士不能利用慈善的名义来掩盖其法律威胁的实质。价值的纪律，拥护自由民主价值的人，不能在权力不对等的情况下支持任何形式的言论压制。作者看到的是一场关于现代宗教权威如何利用世俗工具和道德光环来压制公民社会批评的伦理危机。他的文章是试图为这场危机建立法律与佛理的双重审判标准。